飞机来了，来呼和浩特必打卡的地方，和飞机合影。这就是位于机场东面的网红打卡地。好几年前，这里本来已经红过一次了，但是最近呢，来看这边，这儿立了个牌子，这又成了外地游客来了的网红打卡地了。这个地方又一次火了。现在不光本地人，很多外地人都来这儿拍照呢。就这个角度，可以和你的爱车一起拍个照，和飞机合个影，是不是特别的好看？来。